么下面我就准备从3个方面简单介绍一下现在当今日本的汉语教学的情况。第一个情况是日本中国语教学的现状，第二个问题是日本当今中国语教学的背景，具体讲一下有关的这个信息。最后，我想跟大家交流一下日本汉语教学所面临的问题。那么，先从日本汉语教学最近的情况来说，我们从数量上和质量上2个方面来看一下日本汉语教学的现在的情况。先从数量上来讲的话，坦白讲，现在日本汉语教学学习者的人数开始减少了，没有像中国说的那么这个汉语热，尤其是大学生选择汉语的人数开始减少，应该有几个原因。首先一个就是大学生人数本来就开始减少了，这儿写的18岁人口的减少。另外还有大学本身也并不需要让学生选择几个外语，光学英语就够了，有这么一个想法。但是还有一个可喜的一点，就是质量上开始有新的变化，尤其是男女老少都愿意学，尤其是年轻学识者开始增加，主要表现在日本的高中生学习汉语的人数开始多了。所以呢，我们先看一下高中的汉语教学情况。以前我们日本有一个想法，汉语就是上大学以后才可以学习的一个外语，但是最近情况有所变化。日本现在有以前的，先说以前86年的时候，全日本只有46所高中可以选择汉语，但是05年有一个统计，到了05年的时候，已经增加到553所，将至10倍以上的这么一个数字。这个553所高中，相当于日本所有高中的10%。换句话来说，在日本所有高中的1/10的学校里边都开设了汉语课，这是一个很可喜的情况。但是要注意的是，虽然情况就是这样，但是在高中生里边选择汉语的学生人数只有日本所有高中生的1/1000而已，并不是1%，更小1/1000，这是一个现状。这是具体的一个数字，因为时间关系，我也不具体讲了。86年的46所已经多到500多所了。那么下面我们看一下大学里边的汉语教学情况。现在我们几乎可以说，所有的大学里边都有汉语的课。这里写的是80%，现在应该比这个数字要多了。几乎所有的大学里边都可以选择汉语。尤其重要的是，设有汉语学科专业的外国语学部越来越多。这说明这些学校的话，这些大学的话，专门培养汉语人才。但是我们也要注意，大部分学校、大部分大学的汉语教学是所谓2外汉语、第2外语的这么一个位置。所以2外汉语的话，一个星期一般只有1到2节课，我们的1节课是90分钟。所以算起来，一年只有25到30课，算起来一年只有40个学时，少得可怜。大家可以知道，一年只有40个学时的话，学不到多少，这是一个现实。所以呢，日本当今汉语教学的背景里边，首先要面临的问题就是，大部分的学生都是2外汉语。只学初级阶段，往上学的
中高级阶段的专业比较少。另外还有一个特点是，原来叫中国文学专业的这个专业，现在文学越来越成冷门了，大家都不愿意学，反而他们都愿意把名称改为中国语言专业。文学好像没有市场啊，语言这个专业比较受欢迎。那么下面就具体的讲一下这个日本汉语教学各个方面的具体情况。先谈教材的问题。那么教材的话，跟我们的教学实际的情况相符合。基础性的教材很多，可以说是泛滥成灾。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缺少有系统性的好教材。现在日本已经有20几家出版社专门出汉语教学方面的课本。那另外呢，我们也有不少自己编辑出版的工具书，尤其是21世纪初的时候，02年到08年，几乎每年都有新的词典出来。这个词典就是中性的词典，跟现代汉语词典啦、规范词典啦差不多一样厚的、一样详细的那些词典。所以现在这几家出版社的这个汉语词典互相竞争，互相淘汰的这么一个状态。那么下面我们看看教师的状态。现在日本汉语教学界从事汉语教学的老师，专任的教师并不太多，一般都是所谓的这个合同制的老师，我们日语叫非常勤讲师。这个非常勤讲师，并不是说非常勤劳的意思，是非常勤的老师。他们都是可以说是合同制的话，生活每年不太稳定，第2年能不能够继续合作是他们的问题。还有第2个特点是，中国老师越来越多，这是一个日本的特点。原来我们日本的汉语教学都是由日本老师来给日本学生教汉语，但是最近的情况，中国老师开始越来越多了，有的是从中国招聘的，也有的在日本的那些老华侨、新华侨。那第3点是，我们日本老师，尤其是年轻的那些人，都有中国留学或进修的经验。像我上课的时候的老师，他们那一辈儿的话，根本没有中国的经验，根本没有去过中国，和我们不一样，这是一种更新换代的一个倾向。还有第4个特点，这个问题比较严重，因为教师的专业不一，有些人没有汉语教学的理论和应用知识，所以呢，我们深深感觉到，对老师们进行定期的培养和培训，就是对老师们进行再教育。那我们教师的这个协会都有什么？简单说一下，我们日本有几个所谓的学会，学会就是老师们的组织，研究者的组织。首先一个代表性的叫日本中国语学会，这个学会的话比较关注理论性的研究，现在会员已经有1200多人，每年都开这个全国大会了。还有一个叫中国语教育学会，顾名思义，这是比较重视中国语教育，就是汉语教学的老师们的一个组织。这个学会会员也有将近500人那么多。还有高中老师的这个老师们的组织，这个会员差不多有150人，这说明在日本的高中汉语老师差不多有150个人左右。下面的数字可以说明日本的汉语教学已经比较成熟了，1000多人、500多人，连高中老师都有150人。另外还有商务汉语学会，
这是有关这个上报方面的。那下面我们换个话题，看看这个测试的问题。能力，汉语能力水平考试，每年都有很多次的这个考试的机会，这是一个楼盘，这是日本国内自己开发、自己进行的汉语水平考试。另外，大家都知道，中国方面有汉语水平考试，它刚开始的时候没有多少考生，现在就慢慢的多起来。还有口译能力测试，就是专门当翻译的这个考试，还有当导游翻译的专业方面的考试，行都有这些方面的考试。那下面呢，我们也可以顺便介绍一下日本所谓的孔子学院的情况。现在日本已经有12所孔子学院，从地名馆，就是在京都的一所大学跟北京大学共同经营的孔子学院开始，现在已经要很好的沟通。还有中高级阶段的进一步提高，也就是说需要开发专业人才，比如说翻译人员的培养之类的。比如我们大阪大学的话，现在已经开设日本第一个翻译专业的硕士班，而且这个硕士班呢有一个特点，这个翻译并不是广泛意义的翻译，我们的重点放在司法、医疗还有教育等方面的翻译人才，因为这几个方面的话最有必要进行沟通。这说明现在日本社会当中跟中国人的交往越来越多，所以打官司也好，看病也好，让儿子上学也好，都有很好的这个跨文化的交流。那么最后一个话题，还有是吧？那最后一个话题是介绍一下日本大学统一高考的问题，我们日语叫大学入试中心考试。不知道越南的大学考试是怎样的一个过程？我们日本是这样：首先，再选择自己所要上的大学专业。所以呢，现在的话，有差不多所有的国立大学的话100%，其他的私立大学也开始采用这个考试来选拔学生。这个考试已经有30多年的历史，但是所谓的外国语这门课，以前只有英语、法语、德语3个欧洲语言，根本没有亚洲的语言。从上个世纪末1997年开始有汉语课部了，也就是说通过汉语考试来去参加大学考试。现在至今已经有10多年的历史了。到了02年的时候，又增加了一个亚洲语言，那就是韩国语。所以现在我们的大学高中生可以选择5种外语：英语、法语、德语、汉语、韩语来参加考试。那么我们看一下具体的数字。这个表格说明全国统一高考英语考试的考生人数的变化。开始的时候，我跟大家介绍，现在日本的年轻人的人口越来越少。这个表格也正好说明这个问题。从03年开始，考生人数越来越少，这是一个很
明显的客观的一个事实。那么英语考试的考生人数大概有多少呢？这是以50万人数的这个数字，正好是06年的时候，正好有50万人，也就是说，日本全国各地差不多有50万人的学生，高中3年级的学生参加这个英语考试。那么，我想跟大家问一下，我们这个全国统一高考里边选择汉语的学生大概有多少？请大家猜一猜。我们离97年开始可以选择汉语，英语考试有50万人，那么选择汉语去参加这个考试的学生只有500个学生，这个数字正好是全国高中生的1/1000的意思。所以呢，这个相差实在是太大了。英语考试的考生有50万人那么多，参加汉语考试，这个红线代表汉语考试考生的人数只有500人，这也是一个客观的事实。但是我们这个汉语还好啊，跟其他语言比的话，还比较多一些。你看这个紫色的代表参加韩国语考试的考生，差不多200个人左右。它下面是法语，这个蓝色代表选择法语的学生的人数。最后一个这个是代表德语的考生，每年几乎几十个人左右而已。这是日本所谓的国际化的一个现状。不管好坏，反正就是这样一个情况。那么最后我们也看一下这个分数的推移。谢谢范教授。刚才那个范教授呢，表扬古川玉教授遵守时间，所以我就有压力了，因为我准备这个讲稿的时候呢，自己演练一下都40多分钟，所以我想今天呢，这个我想就主要是谈一下，第一部分介绍一下这个澳洲教学的概况，然后呢，说一下我们参与的一些测试，下来这个哪位老师同学有兴趣我们可以继续交流。上面有我的 email 地址，现在这个科技的发展 ，email 非常方便。如果我们哪个同学说，我学汉语特别努力，地理知识都忘了，这个澳洲呢，就从越南也就往下飞，我过来的时候12个小时，就到澳洲了。澳洲现在呢，就在我们大学就有将近400个越南的学生，所以来往还是很多的。我现在带着一个PhD 一个博士生，就是我们河内地区的，所以澳洲的这几张图片大家一看就知道很有代表性有人说他们这个悉尼国学院是他们的一个文化的这种行业考什么袋鼠树熊还有这个大图岩。昨天呢，我有幸参加了我们大学这个学生的表演庆祝活动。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同学参加了昨天的表演同学们的汉语水平遣词造句、语音语调同学们组织协调这场演出。